这是放冰箱发酵1宿的面团，300克面粉配200毫升温水，1勺糖，些许盐，盖好盖子送进冰箱，让面团在低温里慢慢发成蓬松的状态。第2天用刚刚好。芹菜要选脆嫩的干，剁碎拌进剁好的瘦肉馅。生抽和白胡椒是去腥的秘药。将发酵好的面团揪成小剂子，擀成圆皮，包入馅料，捏出好看的褶子。不粘锅刷喷油，包子排好队，小火煎到底部金黄。沿锅边淋半碗水，盖盖焖至水汽收尽。简单的早餐就做好了。